台北市内湖区乔山 Horizon 7.0 跑步机检测异音排除，加装保护回路，全机大保养。好在内层磨出很多棉絮，花了很多功夫才清掉。全机内外吸尘清洁、润滑、保养，加装保护回路，解说原理及作用。跑板加吸油润滑，测试空载及负载电流。电机上盖清洁。完工，江师傅的日常，谢谢收看。